是那种抒情的歌曲，好像也是听过的，一开头的，一对啊，一开头的。哦，对，这首歌来自2001年，对，是宫崎骏的作品，对，宫崎骏作品。等下再介绍自己的作品了，好。应该听了会知道是哪一首吧，只是会觉得说原来它有歌词哦。对，那这首歌原本是在动画中是一部的配乐，啊，原作者就是很喜欢这段配乐，所以他帮他补上了词这样子，对。不要再讲，不要再来，要直接开始了吧？对，刚刚那吸取词是的，对。为大家这首那个《神隐少女》的插曲，《一弄起的男孩》，生命的名字。私の